很快我们会带来一期关于直播的科普，教你们从零架设直播平台。但是在那之前呢，我们应该先了解一些关于视频的基础知识。你觉得一段 1080p 60帧的视频一秒钟应该占多少空间呢？一兆还是两兆？我们不妨来算一下啊，一幅 1080p 的视频 1920x1080 吧，它的画面一共有200万个像素，每个像素算它三个字节，那就意味着一帧就要占用 5.7 兆的空间。那么理论上说，60帧的视频一秒钟就要占用300多兆的空间呢、啊、诶，是不是我的计算有问题啊？这个一秒钟的视频怎么可能300兆呢，对吧？哎，你看，这个就是视频压缩的魅力所在了。我们平时看的视频都是经过压缩的，所以才会一秒钟可能只有1到2兆，对吧？哎，那么从300兆压缩到1兆，这么神奇的操作是怎么实现的呢？关于视频又有哪些我们应该知道的故事呢？我们今天就和你来详细聊一聊视频编码的那些事儿啊。首先我来列举一些关于视频的属性，看看你们知不知道是什么意思啊。考试时间开始了。这个是什么呢？分辨率吧。这个我相信看我们视频的人应该都明白是什么意思吧。横向有多少个像素乘以纵向有多少个像素，得到的就是你的分辨率，对吧？分辨率越高，画面越清晰。这个好像很简单啊。那么这个呢？哎，这就是1920x1080的意思吧？难道这是种缩写？如果你这么想的话，那我就要问你了，你知道 1080i 是什么意思吗？其实啊，这个 1080p 和 1080i 的 p 和 i 分别指的是逐行扫描和隔行扫描。在显像管时代呢，电视视频和我们今天是不太一样的。CRT 电视的画面是通过电子枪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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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一行行打过去的啊，这个就是逐行扫描。一开始这样做没什么问题，直到有一天呢，电视台决定增加画面的清晰度，让观众看得更舒服了。但这样问题就来了，你增加了清晰度的同时，通到观众家里的水管还是这么小，对吧？带宽不够用了。于是呢，我们的电视台就想到了一个馊主意，我们把从屏幕上方嘟嘟嘟嘟嘟这样扫到下方所获得的一个画面称为一个场，逐行扫一轮下来得到的场就是一帧完整的画面。哎，那么电视台是怎么做的呢？他们把一帧画面分割成两个场来扫描，每个场都是隔一行扫描一次，先扫描奇数场，再扫描偶数场，把两个场的画面拼起来，就得到了一帧完整的画面了。这就是隔行扫描。隔行扫描相比逐行扫描带宽降低了一半，大大的减少了电视台的开销，或者呢，我们也可以在相同的带宽下获得更高的清晰度了。其实在8102年，我们现在都在网上看视频了，对吧？很少去看那些隔行扫描的电视节目了，并不存在这个问题的。你可能再也不需要用到隔行扫描这四个字了。那我为什么还要提这个呢？哎，你不就是想装逼吗？哎，装逼是一个原因，最重要的原因是什么呢？就是你们有些人啊，在视频编码的时候会选错场序，哎，结果渲染出来的视频呢就是这个样子的。如果你们知道了逐行和隔行的含义，渲染视频的时候至少就不会乱选了吗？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二个属性。哎，这个很眼熟，对吧？帧率这个东西呢，大家都是玩游戏的，应该都懂吧。那关于帧率，我们之前也做过一期科普的视频，你可以先去了解一下。这里我只讲一个问题，相信也是你们比较好奇的问题啊，就是为什么会有 29.97 和 59.94 这种奇怪的帧数呢？剩下的 0.03 帧去哪儿了呢？哎，这个问题就要问美国人了。很久以前在美国，黑白电视都是525线分辨率的，30帧的，因为美国的电力频率是60赫兹，为了方便嘛，电视取个30一半，对吧，也是很正常的。到了50年代呢，美国开始打造 NTSC 制式了，用于从黑白电视转到彩色电视。但是他们就遇到了一个问题啊，在那个时候呢，电视信号是通过无线电波传输的，在无线电波的频谱当中，每一个电视频道都能分到 4.5 兆赫兹的频段。在黑白电视时期，这个是非常完美的，正正好好就可以塞一下视频和音频信号。
但是彩色电视一来就麻烦了，这个 4.5 兆的频段挤得太满了，硬要把彩色信号塞进去就会被音频信号干扰，最后显示效果就会非常差。为了将两种信号错位开呢，就要保证整个信号频段的频率 4.5 兆赫兹可以整除限速率。哇，听起来好复杂呀。这个限速率呢，就是每秒扫描多少根线的意思。但是科学家发现这样除下来好像不是整数啊，那怎么办呢？他们可以选择增大电视节目的分辨率，多加那么几根线，这样也可以整除。但是这么做的话就不能兼容老的黑白电视了，于是他们很无奈，只能选择略微降低一点帧率，近似于 29.97 帧。那这么小的一个改变，观众也察觉不到，又能向下兼容，实在是太聪明了。然而你们也知道啊，广电级的标准一旦定下来了就很难再改变了，因为我们的摄像机，我们的工作流程全部都是基于这些标准生产和制定的。这就是为什么直到2018年了，即便早就解决当年那些问题了，即便我们视频大多数都在网上看了，但是我们还是在用 29.97 帧，因为今天的摄像机和后期软件仍然是基于 NTSC 标准打造的。不过对于中国和欧洲的电视节目来说就没有这个问题，因为我们的电力频率和美国不一样，我们是50赫兹的市电，用的是欧洲的帕制。帕制是 N 制推出10年之后的一个新标准，专门改进了 N 制的这些奇怪的毛病，并且不向下兼容。哎，你现在知道为什么 PS4 不向下兼容了吧？为了稳定呗。所以我国模拟信号电视节目都是25帧的。那么问题来了，我们渲染视频应该渲染多少帧的呢？这个我觉得取决于原素材的帧数。如果你录制的是30帧的视频，那么就做30帧的视频；如果你录制的是29.97帧的，那么就选择29.97帧，跟着原素材走总没错的。这个你们觉得是什么呢？视频格式，对不对？哎，对的，这个确实是视频格式，但这样说的话只答对了一半。视频的格式是有封装格式和编码格式之分的，而 MP4 就属于一种封装格式，一种容器，它规定了视频的外在，它要和掌管视频内在的编码格式配合起来，才会有我们的视频。换句话说呢， MP4 就是一层皮，它和我们视频的质量没有必然的关系。那常见的封装格式有 MP4、FLV、AVI、MOV、MKV、3GP 等等，但是既然我刚才说了，封装只是一层皮，那么格式的互相转换自然也是比较容易的。你们很多人喜欢用格式工厂来转格式，其实那根本就没有必要，对吧？比如你下了一个 B 站的视频呢，是 FLV 格式的， PR 可能读不了，你想转成 MP4， 那么你就直接把它扔进 Media Coder 这样的转码软件里，容器选择 MP4， 然后音频流、视频流全部选复制，就是延续原来的音视频流，然后开始转码。你看，一瞬间直接就完成了，因为只是换一层皮而已啊，根本就不需要重新编码的。那么什么情况下需要重新编码呢？就是当你新转换的封装格式不支持原来的编码格式。那最典型的一个例子就是 YouTube 的视频原生使用的是 VP9 的编码，而不是 H.264。那么这种情况下，如果要转 MP4 的视频，就需要重新编码了，因为 MP4 是不认识 VP9 的。大多数情况下呢，我们就不用担心这个问题。下一次转格式的时候，可别再犯傻，重新再渲染一遍了。接下来这个参数就极其的关键了，这个是码率。我们一直说一个视频是多少兆多少兆码率的，这个码率到底是什么意思呢？它的英文叫做 bitrate， 直译过来就是数据速率的意思，就是每一秒钟视频所包含的数据量或者说信息量。码率直接决定了视频的大小，并且很大程度上也会影响到视频的质量，毕竟信息量大了，你也就有更多的办法去展现更多的画面细节了，对吧？无论是直播还是上传视频，对于码率都是非常敏感的。一方面 B 站比较穷，码率太高的视频太占空间了， B 站没有那么多的硬盘来存这些视频。另一方面，观众的网也没那么快，而且还要考虑流量的问题，你一个视频就要花掉5G多流量的话，那么这个月就看不了几个视频了，对吧？所以直播网站往往会有码率的限制，而视频网站往往也会有一根二压线。
比如在 B 站，码率超过6兆，分至码率超过24兆的视频都会被二次压缩。那作为 UP 主，你要做的就是在这6兆的局限范围内压制出尽可能高质量的视频。而作为主播呢，你要做的也是在这有限的码率内尽可能提高直播的画质，同时还得照顾到你机器的性能。要做到这些事情，你就需要了解下面这个东西啦， H.264。这是一种最最常见的编码标准，这个就比较复杂了，我们得从视频压缩的原理说起。我一开始就说了，1080 60p 的视频如果不压缩，一秒钟就会占用300多兆的空间，这根本不现实啊。所以你所看到的任何视频都是经过压缩的，而视频通过什么方式去压缩，压缩到什么程度，靠的就是像 H.264 这样的编码标准。对于 H.264 等现代的编码格式来说，视频压缩是由帧内压缩和帧间压缩两种方式相结合的。这个帧内压缩呢，就是把视频里的每一帧画面都压缩成 JPEG 这类有损图像。 JPEG 你们应该很熟悉了吧，这个最流行也是最讨巧的图片压缩方法，它就是利用了我们人眼对于亮度非常的敏感，但是对于颜色比较麻木的这种特性，将图片里的亮度信息尽量的保留下来，然后对颜色信息进行大幅的压缩，尤其是画面中颜色比较复杂的细节部分，反正你也注意不到，扔掉也问题不大。那么 JPEG 的图像压缩效率非常高，以至于在视频压缩这个领域呢，我们光是把无损视频里的每一帧都用 JPEG 压缩一下，就已经缩小了90%的视频体积了。但是这还是远远不够啊！你看的视频每秒的60帧画面里面，其实只有那么几帧是原生的 JPEG 图像，剩下的全是通过算法脑补出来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只要记录关键的那几帧画面，再加上当中的画面变化的一些小细节、物体的运动轨迹就好了，根本不需要记录中间这一些完整画面的，这样就大大的节省了视频的占用空间，这就是帧间压缩最基本的概念了。反映到 H.264 里就有了 I 帧、P 帧和 B 帧的概念，其中 I 帧是完整的关键帧，我们先把 I 帧分割成好多个 8×8 或者是 6×16 的红块，然后对 I 帧和它下一帧里每一个对应的红块进行比较，如果发现这前后两帧里的红块是有关联性的，有规律可循的，比如说可能有两个红块是完全一样的，或者说只是细微的变了一下位置，那我们就知道了下一帧是可以通过预测得出来的，我们就把这下一帧称为 P 帧，预测帧。对于 P 帧里没有变化的红块呢，我们编码的时候就直接写上嘛，照抄 I 帧就可以了，对吧？而对于有变化的红块，我们就比较出前后两帧的变化，记录下变化的信息，比如说这个红块里的像素到底是变了颜色了，还是运动过了，还是怎么样呢，对吧？我们编码的时候把这些变化记录下来，解码的时候再预测回去，这就是 P 帧。它是在 I 帧的基础上预测出来的，它相比 I 帧可以节约一半以上的空间。那么 B 帧又是什么东西呢？ B 帧是双向预测帧，它是在 I 帧和 P 帧的基础上再进行预测，而且 B 帧不仅参考前面的帧，它还可以参考后面的帧，它相比 P 帧又节约了一半以上的空间。我们的视频就是由这些 I 帧、P 帧和 B 帧组合出来的，这就是为什么明明一部视频理论上一秒钟要占用300多兆的空间，但实际上十分钟都不一定能占300多兆，对吧？这就是视频编码的魅力了。不过这样的压缩方式也带来了一个问题，你看我现在的脸是很清晰的，对吧？那么我在视频里加入一些乱飞的火花，再加入一些不知道什么五颜六色的东西，哎，现在整个屏幕都开始飘起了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了，然后你再来看我的脸是不是整个都糊了呢？这是因为画面太复杂了，信息量太大了，首先这点码率根本就塞不下，其次电脑也根本没办法预测你这个像素下一帧会走到哪里，所以 P 帧和 B 帧的画面都会严重失帧。遇到这种画面非常复杂的视频，我们就需要用更高的画质预设以及可变码率来进行编码，以获得更精确的算法了。如果你是 UP 主或者主播的话呢，关于 H.264 编码就有几个比较重要的概念是你必须要了解的啦。一个是 GOP 指的是每一组 IP B 帧的这样一个序列，它到底包含了多少帧，或者说
出现了一个癌症之后，要过多少针才会出现下一个癌症。GOP 的值越大，就意味着视频里模拟出来的这种 P 针 B 针就越多，同码率下的视频质量往往也就越高，因为压缩率高了，你就有更多的闲置码率用来提高画面的质量了嘛。另一个非常关键的你要知道的是三种控制视频码率的方法， CBR、 VBR 以及 CRF。 先来说说 CBR 固定码率，视频全程码率基本保持恒定，每秒的数据量啊、文件大小都是可以预期的，直播最常用到这一种方式。但是 CBR 的局限性就在于不能根据场景来动态调整码率，简单的场景码率太浪费了，复杂的场景呢码率又不够用，这属于空间利用率最低的一种方法。而 VBR 的意思就是可变码率， VBR 需要设置一个目标码率，编码的过程中会为简单的场景分配更少的码率，而为复杂场景呢分配比较多的码率，按需分配。怎么样，是不是比 CBR 更智能一些呢？除此之外，如果你想要对码率做出更精确的限制， VBR 还可以选择 two pass 渲染两遍，第一遍先分析视频的复杂度，一帧一帧的精确分配好视频各部分的码率，第二遍再渲染视频，这样就能更精确的控制码率了。比如在 Adobe Premiere 里呢，我们就可以选择用 VBR 模式进行两次编码，选择一个目标码率，再选择一个最高码率，这也是我比较推荐 B 站 UP 主使用的一种码率控制方法。而 CRF 和上面两种以码率为目标模式又不太一样了， CRF 是固定质量模式，顾名思义，你先得给定一个 CRF 质量值， CRF 越低呢，视频看起来的质量就越高，反之亦然。和 VBR 一样， CRF 也会给不同的场景分配不同的码率，来做到最大化的资源利用，只不过 CRF 是以视频画质为目标的，因此最终的码率、视频大小都是不可控的。对于没有码率限制的情况，我们都会首选 CRF 模式。除了这三种模式之外呢，你可能还会见到 ABR 呀、CQP 等模式，其中 ABR 相当于是码率波动更小的 VBR， 而 CQP 则是固定量化模式，相当于比较低级的 CRF。 这两种模式我们平时不怎么用到，这里就不多说了。其实 H.264 还有很多很多非常复杂的细节参数，但是不用担心，像 X264 啊、NVENC 这样的编码器早就已经帮你归纳好了很多的预设了，直接调用这些预设就可以了。这里我们拿 Media Coder 和 OBS 这两个软件来举下例子啊。如果你选择的是 CPU 编码的话，那么最最重要的就是 Preset 预设，这是 X264 帮我们归纳好的画质选项。 Preset 选的越慢，同码率下的画质就越好，当然也就越吃 CPU。 所以 Preset 怎么选取决于你的 CPU 以及你愿意花多少时间等你的电脑。哎，那么问题来了，这五兆码率的直播和五兆码率的视频质量一样吗？其实这个答案是不一定。直播确实就相当于实时串流的视频，只要预设一样，编码的过程确实是完全一样的。但是直播和你在 B 站上看到的视频又有一个区别， UP 主为了在更小的码率里达到更好的画质，可能会使用一些非常暴力、非常吃 CPU 的预设，以至于一段十分钟的视频为了追求画质甚至会压制一个小时以上啊。这样一来呢，60帧的视频就只能以10帧每秒的速度来编码了，反正 UP 主又不着急，我们就扔在那里让它压制呗，按照10帧每秒的速度，我总归有一天能压完这个视频的嘛，就算我电脑差一点，速度慢一点，至少不会影响到视频的质量。但是直播就不一样了，你能想象看10帧的直播是什么感觉吗？直播可是实时上传的视频影像呢，编码的速度至少得快于视频的帧率，在这里就是每秒至少要编码60帧才不会出现掉帧啊。为了提高速度，就需要使用更快的预设，牺牲编码质量，这就意味着在码率相同的情况下，直播的画质往往会比精心制作的视频更差一些，因为没有充足的时间来进行编码了。基于这个道理呢，我们直播和视频所使用的预设也就不一样了。直播玩游戏的话，比如说 9900K 我往往会选用 Fast 预设，而 8700K 的话呢，我一般会选用 Faster 预设，腾出一些余力，毕竟游戏本身也会占用 CPU 的资源，一旦 CPU 占满了，那你的直播流就会出现非常严重的卡顿啊。但如果是转码做视频的话，那就好办多了，你喜欢哪个就选哪个呗。比如我们想尽可能的带来最好的画质，不太在乎速度，所以我们自己压制视频会选择 Very Slow 预设。当然你也可以选跟我们一样的，但如果你嫌这个编码速度太慢的话，你也可以降级到 slow 或者是 medium 预设，对吧？你看不管怎么说，我们转码选择的画质总归是比直播更好一点的。
讲完 profile 这一条就已经决定了 80% 的画质了。没错，整个 X264 绝大多数关键选项都已经包含在 profile 里面了，非常的傻瓜吧。这就跟玩游戏一样，想要好的画质就开全特效呗，觉得卡就降低一档预设呗，多简单呀。咱们再来聊聊这剩下的 20%。 除了 profile 之外呢，Tune 也是压制视频的一个可选的选项。借助 Tune 呢，你可以对不同风格的视频做出参数上的优化。比如说动画，我们可以选择 Animation， 对吧？然后噪点很多的视频，我们可以选择这个 Grain。 意图流的话呢，我们可以选择 Still Image。 根据视频类型的不同，选择不同的 Tune。 那当然你也可以跟我们一样不选，这个并不是强制要求的。接下来两个是人们很容易忽略但又非常重要的两个选项， Profile 配置文件和 Level 级别。 Profile 配置文件是对视频压缩特性的一种描述， Profile 越高就说明采用了越高级的压缩特性。如果你把之前说的 Preset 看成是游戏的画质设定的话，那么 Profile 就有点像是 DX10 和 DX11 的区别了。有些老电脑玩不了 DX11 的游戏，同样也有一些老设备，比如说 PSP， 它就只能播放 Main Profile 的视频了。如今大多数的视频和直播软件默认都会选择 Main Profile， 但是我是非常建议你选择到 High Profile 的，因为我们不管是直播还是上传 B 站呢，都不用照顾那些老设备了。而 High 相比 Main， 同画质下可以节约大概 10% 左右的码率，稳赚不赔。至于 High10 和更高级的配置文件，那你自己玩玩可以，上传 B 站就免了吧。 B 站现在还不支持 10bit HDR 的视频投稿呢。而这个 level 呢，就是对于视频参数取值做出的一种限定了。比如 level 4.0 就规定了 main profile 下的码率不能超过20兆，每秒的红块数量不能超过24万个。说的通俗一点呢， level 就是视频的天花板。对于 1080p 60帧的视频，建议设置在 level 4.2 以上。比如我们的视频和直播，只要是高码率的都会设置在 level 5.1。对于 4K 60帧的视频，建议使用 level 5.2。 据我所知，现在主流的直播和视频网站对于 level 和 profile 的支持都挺好的，那么我们只要全程使用 high profile 和 level 5.1 其实也没什么问题的。但是还没完哈，这个只是压制软件的设置，实际上我们剪辑视频的时候 PR 默认的设置并不是 high profile， 而是 main profile。 所以我们在 PR 导出视频的时候要注意一下这个地方。配置文件和级别这里我们把这两个勾去掉，那么配置文件就可以选择高了。级别的话其实 4.2 不改也没关系，那我们也可以选择到 5.1 或者 5.2， 这个根据你的分辨率和帧率来选择就可以了。那么问题来了，如果你的 CPU 太烂了怎么办呢？这就轮到显卡编码了。那么显卡编码是怎么一个玩法呢？蓝绿红三大显卡厂商都有自己的 GPU 编码器，英特尔在第二代核显里就引入了 QuickSync Video， 而英伟达呢也在 GTX 600系列上推出了 NVENC 编码器。我们熟悉的 ShadowPlay 录屏就是基于 NVENC 的。至于 AMD 呢，也在 GCN 架构上引入了 VCE 编码器。VCE 的易用性不如另外两家，但是可以实现一些比较骚的功能啊，比如说动画补帧，对吧？那么这三种编码器在画质方面相比 CPU 的 X264 编码有没有什么差别呢？我们不妨来亲身体验一下。有请我们的光头吴克先生登场。吴克今天好像很高兴啊，他在自己的光头上印了一个二维码，我们放大来看一下到底是什么呢？哦，原来是淘宝店极客湾数码港的二维码呀。看来吴克也知道在极客湾数码港能买到便宜实惠的好电脑呢。我们吴克测试统一通过 OBS 来录制，统一采用 5000K 的码率， CPU 编码选择 Fast 预设，而所有的显卡编码全部采用质量优先的设置。在画面相对静止的情况下呢，四种编码器都很清晰， CPU 编码器似乎略微清楚一点，感觉好像也差不多嘛。但是当我们围绕光头开始进行圆周运动的时候呢，差距就体现出来了， CPU 编码的质量要远远高于三种显卡编码器。而在显卡编码器中呢，英特尔核显的质量似乎是略微好于两款独显，但是总的来说呢，三款显卡编码质量算是半斤八两吧，菜鸡互啄了。照你这么说，那不是显卡编码就没什么卵用了吗？哎，怎么能这么说呢？你也不看看 X264 模式下 CPU 的占用率啊，我们只是用了 Fast 预设， 9900K 的占用率就达到了 40% 以上了。如果再加上游戏本身占用的 40%， 那 CPU 已经是几乎接近满载的状态了。这用的还是 9900K 呢，你万一用的是 i5-8400 呢，你还敢用 CPU 编码吗？
这就是为什么即便 CPU 编码的质量更好，我们还是需要显卡编码的，尤其是对于那些 CPU 比较差但又打算做直播的朋友啊。但如果你只是做视频不直播的话，那我无论如何都建议你使用 X264 的 CPU 编码器。那么在这一期序章的最后呢，我们就结合一下咱们今天学到的这一些，来演示一下传 B 站视频怎么压制比较好吧。压制的软件我们比较喜欢用 MEGUI 和 Media Coder 这两个， MEGUI 比较专业正规，需要你学会使用 AVI Things 脚本，而 Media Coder 的 UI 相对来说更加直观，比较适合小白。首先我们看一下 B 站的视频上传规范，那么这个目标码率最高是6兆，分值码率最高是24兆，码率的限制给的还是比较充裕的，我觉得那关键帧平均至少10秒一个，也就是说60帧的视频 GOP 最好能控制在600以下，这个就很清楚了。我们选择二次编码模式，也就是 VBR，视频码率呢给到5900，最高码率给到23000，严格的控制在这条二压线内。然后规格 profile 我们选择 high level 选择 5.1， preset 预设给到 very slow。如果你不介意多等一个小时的话，当然也可以选择 placeable 了。tune 看你的视频内容，比如说动画的话就选 animation， 不选也没有关系。那么 GOP 我们给到1-600，对吧？范围宽泛一点，这样其实已经足够了。剩下的小餐呢，基本上已经涵盖在了 profile 里面了，不需要你自己多操心啊。这样的设定呢，相当于是把压力全扔给了 CPU 来换取高压缩率，应该说是非常暴力的了，可以最大限度的提升上传 B 站的视频质量。如果你使用的不是 Media Coder 或者是 MEGUI， 而是一些 UI 比较简单没有参数设置的一些转码工具，比如说像小玩工具箱的话呢，你也可以通过 X264 命令行来自定义参数。比如说我们刚才在 Media Coder 主界面上看到的那几个参数呢，就可以通过输入以下这几个命令来实现修改。当然了，套预设如果是万能的话，就不会有这么多人来研究压制了，对吧？如果你要深入的去接触 X264， 进一步的优化你的视频质量，那么光靠这些小打小闹的预设是远远不够的，你一定逃不过 AVS 脚本这个东西啊。在 MEGUI 当中呢，我们每一次压制都会需要使用一个 AVS 脚本，那么你可以直接在 MEGUI 当中编写你的脚本，来个性化你的压制。举个最简单的例子，我想把一部 4K 的电影压制到 1080p， 那我就要考虑用什么样的缩放算法了。比如我这里可以用这个 Spline36 啊，那么 4K 变到 1080p 它会不会变得很不清晰呢？哎呀，考虑到这个问题呢，我们可以把这个把锐度往上去提一个 0.2 或者 0.3，对吧？这样看起来就感觉哇，简直就跟 4K 一样啊。然后呢，我想把这个视频降到30帧，我可以改上面这个 assume FPS 以及 DSS 里的这个 FPS 我都改掉。最后呢，我想在这个视频的结尾加一个淡出效果，我可以写一个 fade out 30，那最后这30帧就是淡出的。上面我们举了一些简单的例子来告诉你们这个 AVS 它到底是干嘛用的，能做些什么。比如说电影和游戏，它们都会有不同的关注点，对吧？不同的压制的技巧，自然也就会有不同的脚本写法了。那如果说你要压出最高质量或者说最适合你的视频的话，那么就必须要好好的学习一下脚本了。感兴趣的同学呢，可以通过 avisense.nl 这个网站来了解一下 AVS 的各种用法，这个是一个 AVS 的百科全书吧，包括在 DOM9 论坛里面，你可以从一些大神里学到很多有用的压制技巧，建议你活用一下谷歌翻译，边看边实践一下，对吧？这里我就指个路，多的就不展开了。OK， 我们总算是讲完了哈。视频编码这个东西呢，真的是个无底洞啊，你只要想学你可以学一整年。我们刚讲了这么一大串，也只是一些用的最多的东西，跟编码的学问比起来还真的只是冰山一角呢。以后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们可能还会再聊聊 H.265 对吧， HEVC， 但是今天就不展开了。做这一期节目呢，主要是为了下一期节目做铺垫的。在下一期节目里，我们会手把手教大家如何来进行高质量的直播，从任何一台电脑都能做的业余直播，到使用采集卡来进行专业的直播，从硬件到软件我们一个个分析，对吧？包括我们也会来一次极限挑战，试试看能不能 4K 直播啊。喜欢我们的视频别忘了点击关注，也别忘了长按点赞键一键三连，也别忘了关注我们的淘宝店极客湾数码港，各种价位的游戏本商务本让你尝到真正的实惠。
也别忘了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极客湾哦。我们下期节目再见了。